接下来我们介绍刚才安装好的 APP 是一个是高铁，一个是台铁一定通，还有什么把它出来？重来一次哦。一个是台铁一定通，所以来台铁一定通操作给各位看。刚开始执行的时候，它会先几个画面说明啊，它会有一个画面说明你要怎么用。那要执行一下，怎么都没有画面。好，台铁一定通起来之后，它第一个画面是教你怎么操作，你要设起点、终点，然后呢，中间这个是你要切你的火车是要对号的车子，还是要看所有班次的，还是非对号的？非对号就是那种电联车啊，或者是普通车等等这些东西，那另外什么加入最爱查询等等的，然后下一页这边也有说明，它可以说明说它的班次是什么，比如说这是自强号的，这个是那个什么，可能是那个这是莒光号嘛，然后有的是自强号啊，或者是什么等等的这些东西，然后另外这边要订票就是按这边的钮。那另外呢，这边也有说明说，如果你今天是要打身份证的 ID 去订票的时候，要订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有身份证字号。OK， 好，开始使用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哈，通常如果你要查询火车票，它说有没有需要更新，要更新你就按确定。那我们先暂时不更新，不浪费时间。我们先来看那个订票与时刻查询，那今天你就可以去查。比如说呢，等一下哈，我先倒退一步。刚执行到这里的时候，这边起站是哪里？好，首先呢，起站你要是哪里？比如说你就是台北站，然后到达站，我假设换一下，我想到花莲的花莲站，因为花莲有什么新城站啊、吉安乡啊等等的那些站，所以你去点一下之后，它很贴心的是左边先让你选县市，所以呢，我就到这边选县市花莲地区。右边选车站，你看它帮你，所以这一页当中就可以看得到了。所以我就点花莲站，假设花莲的花莲站，找好了之后呢，我什么时候要出发？假设我是礼拜五的那个，所以我就可以礼拜五是7月4号，对不对？7月4号，然后预计下午的几点？比如说下午5点多要出发，确定。然后呢，这边是列出所有的，刚才是它有没有显示？一般如果你真的要考虑订票的话，你只要针对对号才可以订票，其他都是现场买就好。但是如果你是要查时刻，你可以用所有，因为有可能你觉得说，电联车我也可以坐啊，哪一个车先来，哪一个车可以先到，你就先坐。那如果你只是查时刻，建议各位用所有。如果你今天是要订票的，你最好就查对号。你只要中间按一下，它就会切换。你看，中间按一下到非对号，中间再按一下就到对号。好，那你就查询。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，礼拜五5点多的时候开始有哪些车？5点40有太鲁阁号，6点钟有普悠玛号，然后呢，普悠玛、太鲁阁号跟自强号全都是属于自强号类型的，所以票价到花莲都是440。所以假设你要订票了，你就按订票。好，订票了之后，接下来就是打身份证字号，然后打入这个验证码，打进去，接下来当然上面是选你要几张票，OK， 然后呢，身份证字号，另外验证码，这边就打 HYCC6 订票，接下来就可以订票了。
但是它一定要照那个规则啦，基本上是2周前才可以订票。但是比如说，假设我今天是礼拜5，我就可以订下周的礼拜天，周六、周日是最多可以再订到礼拜天。好处是这样子。OK， 那开放时间是现在已经是晚上12点的时候开放，可以开始订2周前的票。OK， 所以台铁订票就这么简单。订好票之后，我跟各位讲，你订好票之后，它那个什么，你可以不要选择刷卡付费，你订票好的记录，你也不必一定要跑到火车站去领票。现在到 Seven 的 iPhone 的机器，它就可以领票了，只是稍微多一点钱，多个10几块吧，领一张票多10几块，但是方便很多。但是呢，如果你领票之后要退票，领了票之后要退票，很抱歉，你一定要跑到火车站去退票。但是呢，有时候虽然那个 Seven 我跟各位讲，去 Seven 的 iPhone 领票虽然多了10几块钱的缺点，但是呢，它有一个优惠，如果各位喜欢喝 Starbucks 咖啡的话，你拿那个票去 Starbucks 买的话，你今年的票可以一直到今年底，第2杯半价，就是第1杯是原价，第2杯是半价。OK， 如果各位喜欢喝 Starbucks 咖啡的话，可以考虑这样的选择。好，这个是台铁的订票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高铁的订票也是一样，高铁的订票，当你订到了之后，也是可以到 Seven 的 iPhone 机器去领票。那刚才高铁的，我们看一下，刚才我们高铁安装的是这个高铁的 T Express， 有没有？那个也是一样，你除了可以查高铁的车站讯息之外，你也可以线上订票。好，这边就按我同意以上的使用规范。然后再什么参数更新完成，按确定。接下来呢，这里刚开始因为你还都没有订票取票，所以我的车票这里是没有东西的。那如果你要的话，就是订票。订票也是一样，看你要从哪里坐到哪里。比如说呢，我从台北坐到台中，台北到台中完成。好，去程的时间是什么呢？假设我也是礼拜5去，我在这边调，礼拜5，我礼拜5的晚上一下班要赶快去，所以就是可能7、8点过后的班次。好，假设定5点半，完成。然后呢，它可以订单程，也可以订去回票。好，所以呢，假设我是要去回票，就来回票，它就会再多一个，你要不要选回程时间？假设回程时间是在礼拜天的晚上，也是5点半左右，完成。然后呢，车厢你要标准还是商务？然后几张票，这边都可以选几张票你就可以下来，全票几张，孩童几张，敬老几张，爱心几张等完成之后，接下来 OK 了之后，接下来是它的订票我往哪去了？先我看一下去程时间。对不起，这边写个本系统提供28天内的购票服务可以照理说是可以它的订票放哪去了？它只有车次查询。好，那我来试试看车次查询的这里，假设我就是要这一班，然后再来这是回程的我也再选一次。好，都选完了之后确定，然后接下来它还要填资料，对，就把你的姓名、确切姓名、
身份证字号、电话、行动电话、电子邮件，然后呢都 OK 了，输入验证码就是这里 2H6C 之后送出定位资讯，有订到了之后，它就会给你一个代号，就是取票的号码，这时候你就去 iPhone 的那个 7 的 iPhone 机器就可以直接取票，很方便。所以呢，这个台铁跟那个高铁的部分，你都可以直接线上订票，然后取票就直接到你家附近的 7 都可以，就直接去取票。所以跟各位讲，除了这个之外，当然还有如果各位再去搜寻那个 APP， 包括那个长途的部分，当然还有像国光客运也可以哦。国光客运也是可以线上选位置的，那个班次当中，你可以线上选哪一个位置要坐，然后买下来，然后到时候一样去 iPhone 领票，到现场直接到 7 直接付费，然后拿那个票之后就可以去坐车。OK， 好，各位先看一下，先看一下。